张阿姨呀，当时我拿着遗嘱呢，给阳光的姑姑和奶奶都看过了，但是他们的态度特别强硬。还说你这个遗嘱是伪造的，你们之间是不是有什么误会啊？哎呀，都快过去30年了，这个误会从何说起呢？完全不应该在一起的人硬在一起，你说这是一件多么痛苦的事情？所以，分开了倒是解脱。那你当年走的时候，怎么没带走阳光呢？廖望，你还没结婚呢吧？没有。挺好的，等你真正成熟了，到时候再结婚生子也不晚。我24岁那年就生下了阳光，完全不知道原来当一个妈妈是那么的艰辛和无奈。所以您就放弃了？好了，我们不说这些了，我们说说房子吧，好吗？老板您好，我有急事儿，我必须得打个电话。您这儿有座机吗？哎呦，实在对不起，我这儿没有。啊，好吧。是这样子的，我觉得时间地点由我来定比较好，因为毕竟我的身份，希望你理解一下。事出有变，必有妖啊！你这变化也太突然了，你不会藏着什么坏招吧？阿姨，实在对不起，今天让您白跑了一趟，咱们让你儿子给耍了。我还有点事儿，我得回趟市区了。没事儿，那你去忙吧，我在这儿再坐一会儿。好吧，那我先走了。我给您添点水啊。好，谢谢。刚才是不是阳光来过？我不知道什么阳光，您慢用啊。好。先喝点水啊。哎，廖律师，我给你打电话都打不通啊。哦，好，好，行，我等你来啊。我不跟你说了，廖律师来电话了，他不让我跟你多说。哎啊，没事没事，你先喝点水，先缓一缓。哎，不好意思，来晚了。万女士，可以跟你谈谈吗？你，那我更不想谈了。我现在就想法院判，判了我就带孩子走，我再也不想看见他。哎，别！那玲玲怎么办？她可能这辈子都不见男的吗？万女士啊，据我们所知呢，
你和你的丈夫之前因为工作的原因经常在外面，所以从小到大，玲玲基本上都是奶奶负责带的，是不是？是他带大的没错，可你看看都把我孩子带成什么样了？以前他就挑拨我和他儿子的关系，现在他又挑拨我和我儿子的关系，就冲这个，我巴不得离他远远的。是这样子的，万女士，我觉得你跟你婆婆之间的矛盾，不是说不可以调和的。还有，你们再这么斗下去，最终的牺牲品，只可能是玲玲。如果你从现在开始就不让玲玲去见奶奶，那你有没有想过，等有一天玲玲长大以后，她可能会恨你？人不要脸，天下无敌，你真是无敌了。廖律师啊，风尘仆仆啊，赶紧坐下来喝杯水，好好聊一聊。聊什么？廖律师，您坐来先。我可以解释。解释什么呀？调虎离山是吧？声东击西是吧？你跟我玩《孙子兵法》呢？你拿你亲妈来设这个骗局，你真是无耻到一定地步。你改名叫杨无耻。廖律师，你这是做你些消消气，你肯定是误会我们头了。误会什么？你问他，他是不是无耻？我是无耻。他把我骗到郊外去，就是因为他要过来忽悠你。你觉得这样人给你调解，你能信吗？无耻！来回的车票都我包了，今天的账咱俩慢慢算。杨无耻！头儿，你到底对人家做了什么呀？这个菜鸟律师反应还挺快的啊，这么快就赶过来了。这个呀，是您的房间，怎么样啊？满不满意呀？啊？朝南的，冬天特别暖和。好。哎，是挺好的。这个文竹我也给您搬来了。哎呦，恒基还真是心细呀，把我喜欢花都搬来了。您怎么左一个恒基右一个恒基的？这花明明是我给您搬来的，跟他有什么关系啊？嘿，你是我女儿，我还不了解你啊？你从小就大大咧咧的，这么多年，又被恒基这么宠着，这些家庭琐事你从来都不会想的，也不会记的。要不是恒基提醒你呀，我才不信你会记得。行了，我这儿挺满意的，我现在想去看看你的房间。哎，妈，我带着您去啊，慢点啊。您找什么呢？啊？哎，恒基这些衣服不是都送到洗衣店去洗吗？怎么这么皱皱巴巴的？洗衣店不给熨呢？熨啊，那个，妈，我那车不是特别小吗？它这么多衣服放在车里，可能又皱了吧？回头我再给它熨熨。恒基去了钱沟村，可钱沟村也不远啊，怎么需要半个月才回来一趟？哎呦，是这样的，妈，他不是在谈那个拆迁的事儿，很多村民都不同意，所以他就得在那儿多住一段时间，跟那些村民啊搞好关系，今后啊可以好好沟通嘛，你说对不对？
脸色怎么那么差呀？是吗？那么差，你不知道为什么呀？东湖街道的婆媳纠纷案。我说我不做，我不做，你非要让我做，你是不是有什么目的啊？我能有什么目的呀？我这么做不就是挽救好好说话吗？婆媳纠纷案能够引起社会热点的，能做好这个案子，会有很多人关注的。阳光，你别跟我耍小孩子脾气啊！如果你这个案子做不了，你可以直截了当跟我说。激将法对我来说没用的。我既然答应你了，就一定会做，并且一定会给你交出一份满意的答卷。那你还纠结什么呀？这本来是一个挺小的一个案子，中间为什么会突然插来一个菜鸟律师啊？处处跟我搅局的是。既然是菜鸟律师，你纠结什么呀？哎呀，我懒得跟你说。哥，我可算找到你了。怎么了？罗秀他出事儿了。不是，你别着急，你别着急，慢慢说。就是那个自媒体大 V 蓝雪，她说半年前拍摄爱乳日宣传照片的时候，罗秀性骚扰她。罗老师，威哥，好了，可以开始拍摄了。来，小哥。大摄影师久等了。没事，来。没事。洗掉。什么？我跟你说过，要素颜出镜。你和我说你化淡妆，等了你1个小时。你告诉我，是试淡妆吗？我最近睡眠不好，肤质也不太好。要是一点不化的话，怎么拍呀？这次照片的主题是西部浮皮，你这妆画的比大花脸还浓，你觉得合适吗？你说谁大花脸呢？别生气啊！我再跟你说一次，这次拍摄是经过统一策划的，我不可能因为你一个人影响了整体风格。哎，不是罗老师，罗老师，有他这么讲话的吗？罗老师，你听我说呀，罗老师，你应该知道，我们家蓝雪被誉为颜值最高的女作家。这次拍摄是我们答应方矮了，但是你不能让她故意扮丑毁形象呀。颜值最高女作家，她把妆化这么浓，不就是生怕别人看出她整容了吗？不是我们说谁整容呢？哎，你说谁整容呢？你有证据吗？小哥不是那个意思。你信不信我告诉你污蔑？对不起，真对不起，我们不是那个意思。我让你道歉了吗？到了我的地盘，就按我的规矩办事。你现在有2个选择，要么把脸洗干净，要么出去。罗秀，你搞清楚，今天是你老板方矮亲自求我来的。那是方矮求你，不是我求你。不拍了是吧？好，罗秀，你会为你今天的行为付出代价的。学姐，别气。蓝雪被罗秀气跑之后，就去找记者了。真没想到罗秀是这样的人。你老实跟我说，罗秀到底有没有对你做过些什么？是啊，晶晶，他到底有没有对你做不好的事儿？不光是行动上的，包括语言上的。没有，他没有对我做过任何不规矩的事情，对蓝雪他也不会。网上爆出来这件事情发生在半年以前，半年以前你还没毕业，你怎么知道？我就是知道，不管我在不在他身边，我都知道他不是那样的人。不要被感情蒙蔽了双眼，好吗？罗修可能远比你想象的要复杂很多。晶晶，你还小，你不了解人性。有很多性侵略的施暴者，表面上看起来是道貌岸然，也许比我们普通人更加的彬彬有礼。蓝雪她是个女性，能在公开场合说这件事情，是需要很大的勇气的。这件事情，罗修难逃干系。没有，他真的没有做过。罗修他那么骄傲的一个人，他不会做这样的事情。哥，志玲姐，你们相信我，你们也一定要相信他。你冷静点，好吗？这件事情还没有定论呢。就是啊，
罗修是方爱手上的一块王牌，他不会放着不管的，你放心，他一定会帮他的。现在我们都急死了，可是罗修呢？他跟个没事人一样。他说，清者自清。他现在是连辩解的想法都没有了。最要命的就是，就算是矮姐真的想帮他，他可能也不会接受。哎呀，他这个人最烦别人控制他了，尤其是矮姐。哥，志玲姐，咱们真得帮帮他，我实在是没办法了。他现在如果还是随着他自己的性格，不接受任何人的帮助，这关他过不了。婷静，你过来找我们帮忙，罗修他知道吗？不知道，他连他是我哥都不知道。哎，我不能让他知道。喂，妈妈，你住院手续办好了吗？我办好了，都住下了。我爸呢？没去陪你啊？哦，你爸他刚走。他为什么不在医院陪你啊？他说医院的伙食不好，他回去给我做吃的去了。哦，那你一个人行吗？没事儿，你放心吧啊。我今天下班啊，我就马上去医院。哎，你真的不用过来。我跟你说话你怎么不听呢？哎呀，要是影响你的工作，我住在医院里边能踏实吗？我就是做个检查，有你爸陪着，你有什么不放心的啊？哎，我今天给你打电话是想跟你说别的事儿。什么事儿？你还记得那个张阿姨吗？啊，我原先的那个老同事。我记得，就是什么事儿都管的事儿吗？是，哎，就是他。他听说啊你在律所，就说朋友的朋友的亲戚有事想找律师咨询，非跟我要了你的地址。也许啊，他今天就来找你。这朋友的朋友的朋友就不要管了吧。你妈妈也是没办法，你张爷啊特地打电话给我，啊。林峰。旺旺，医生叫我呢，啊。哎，旺旺，你答应妈妈啊，不管多不耐烦，你得忍着点啊。好，那是这样。让他听见了吧？没有，没事的啊。走，我推你出去晒晒太阳。娃娃，爸爸，你在哪儿呢？我这不是在家正做着饭呢吗？哦，那你给我妈做什么好吃的呢？做什么好？不是，你打电话是不是来查岗啊？啊，不是。那个我妈同事那个张阿姨，她又给我安排工作了。终于轮到你头上了啊！我就知道，早晚有一天张阿姨会打你的主意。你说你这刚转正，她这消息还真快啊！不愧是6国翻骆驼的。对呀，你就说我妈同事这几个孩子，哪一个没被她使唤过啊？人做 IT 的，让人给他修电脑；人做装潢的，上他家去装修去；还有一个人学医的，让人给他挂号去。现在终于用得上学律师的了。你张阿姨这种人呢，没什么大本事，帮忙的事情呢指望不上。要说坏起事儿来，也是一把好手啊。他真的要是给你叫上人过来的话，那你得忍着点啊。能帮你就帮帮他，不能帮，拒绝也是一门艺术啊，你懂不懂？不能太生硬啊。好，我知道了。那行，没什么大事儿，好好工作吧。妈妈这儿有我呢。
好，你这边再改。好好，这个地方那个你们先别着急啊，我们马上就来，好吧？好，马上。哎，他这个人虽然表面上不说，可内心里谁受得了这种诋毁啊？志玲姐啊，哥，咱们真的得帮帮他。现在不是事情真假的问题了，已经，舆论导向已经产生，对他非常不利，这件事情会非常难办。我们再想一想，好吗？好。出大事了，万春梅突然要搬走，梁老太不让她搬走，然后两边就动手了啊，说让我们赶紧过去。你们行啊，这工作做的，我接手这案子的时候，两边还能说话呢，现在都动起手来了。你们这是越调解，这矛盾越深啊。那我去一趟。行，那你们去吧。啊，今天交给我，放心。晶晶，你别着急啊，交给志玲姐，她比我更有经验。嗯，哥，你先去忙。坐吧，晶晶。姐，怎么办呀？晶晶，你也别太着急，在未来的几天。罗修肯定会遭受到各种舆论的狂轰乱炸。未来的几天，不管怎么样，就算他是无辜的，他也很难抵抗这种压力。他现在最需要的就是一名律师。有律师就可以还他清白吗？能不能还他清白，我也不知道。至少可以帮他抵住这段时间的压力。而且，现在最需要是一名年轻的女律师，站在女性的角度去考虑这件事情，至少可以让罗修的可信度高一点。谢谢姐。我刚好有个靠谱的人选。那太好了。我问一下廖律师在哪里呀？在那边。哦，谢谢。小廖律师吧？你哪位啊？我是小马的媳妇儿，张阿姨介绍我来的。哦，我有什么能帮您的？啊，我想咨询一下，我婆婆呢守寡很多年，现在呢住在我们家里头，我就是想问一问，如果我婆婆改嫁了，我和我老公是不是就不用尽赡养义务了？赡养父母是子女应尽的法定义务，任何人不得以任何形式改变的。哎呀，哪有这样的道理呀？嫁鸡随鸡，嫁狗随狗。既然她改嫁了，就应该有男方老头负责任了，不能总靠着自己的儿子吧？那是他儿子，他生的，他养的，那不靠着儿子靠谁呀？靠儿子天经地义，而且有法律的保障啊。那如果他主动放弃我们赡养呢？比如说，让他签份放弃书，放弃儿子赡养。可以啊。这种事儿啊，民不举，官不究。只要老太太不告儿子，这种娶了媳妇儿忘了娘的白眼狼，除了让人戳脊梁骨，别人也不能把他怎么着。你看你这话说的，什么白眼狼不白眼狼的？我和他儿子生活的那么困难。还把他从农村老家接了来，他万一有个三平两三的，你说我们这个家不都拖垮了吗？喂，春梅姐，我跟你讲，他岁数大了，你千万别还手啊！你别激动，哎，你等我，我马上过来啊。哎，不好意思，我有点正事要干。哎，廖律师，我还没说完呢，廖律师。哎，廖律师，你等等我。哎，廖律师。你怎么在楼下站着呢？来，正好有您快递，我给您拿一下啊。廖律师，您累了，您先休息啊。哎，你送我去那个东湖街道。廖律师，我这车是拉货的，我可不是拉客的呀。我跟你说啊，你抓紧时间，人命关天的大事儿啊，那个，你就把我当成你的货给拉过去就行了。那我也不行啊。行车不规范，亲人两行泪呀，姐。那我走了。哎，别，廖律师，您往边上坐坐。廖律师，我跟您说呀，您可得扶稳了。
我这车一会儿要给您摔了，您是律师可别告我。哎呀，快走吧。哎，好好好。我们得好好学学人家廖律师了啊！公共交通还是有它的便利之处的。哎，你说他们俩怎么会打起来？哦，那个我接到梁老太的电话，说万春梅要搬走，然后梁老太怕以后看不见孙子，所以就拦着不让搬，然后说万春梅就动手打了他。那万春梅看起来也不像是会主动动手的人呢。我觉得也是啊，我估计就是推推搡搡过程当中那么推了一下，反正这个梁老太说话也挺夸张的，在电话里边哭天抢地的，好像那儿媳妇把她怎么着了似的。完，我现在能想象到的是，他怎么跟他儿子还有孙子编排他媳妇儿，估计满世界都在说万春梅是坏女人吧。你爸呀，没出息，他这辈子毁就毁在张文身上喽。这个女人呐，蛇蝎心肠，她毒啊。万春梅去找廖望了没有？哦，我问的梁老太说，半小时前那个万春梅给廖望打的电话。他从律师事务所赶过去的话，中间要换乘地铁，应该没有那么快。我们趁这段时间，马上去了以后，你把梁老太先稳住，然后我去找万春梅谈啊，争取在她来之前，把万春梅给搞定。我算看出来了。其实咱们现在调解这个婆媳纠纷已经不重要了，重要的是战胜小炸药，是不是？小炸药一点都不重要，好吧？我根本就没把它放在心里。怎么可能？廖律师，停！哎呀，廖律师，你到底要去干嘛呀？你这一路上推得我心脏病都快犯。我跟你说呀，我平时打车过来时候不用100块钱，我给你100块钱。姐，这多不好意思啊！哎，姐，你把那水果拿着呗。不用了，你留着吃吧。哎，谢谢姐啊。走啊！走啊！你腿短，我让你。不是我说你厉害了啊，你长本事了，你现在啊，会用更快的交通工具了是吧？哎呀，谢谢夸奖，我这个人嘛就喜欢公平竞争。电瓶车载客，还超速，你这叫知法犯法。对呀，我怎么又知法犯法了呀？反正你打小报告也是轻车熟路的，你继续跟我们主任告状去啊！我跟你说，你这种人活在古代，不是奸细就是叛徒。不是你等一下，我什么时候打小报告了？我什么时候你心里清楚？你作为一个律师，你说话得负责任，你知道吗？说话非常负责任，就是你背后打我的小报告，你这种人就是叛徒。你说我，那你呢？你在背后怎么跟万春梅说我的？我跟万春梅背后说你，你那么重要吗？我说你什么呀？有什么值得我说的？二位好汉，当事人那边已经打起来，咱能不能先解决那边的问题？我跟你说啊，你肯定是在那里给万春梅洗脑，教唆她搬家。你知不知道你这么做带有严重的个人情感在里头，不是一个律师应该做的事儿。什么叫个人情感？那是因为万春梅跟我说了，梁老太一直让她的孙子跟她睡觉，天天跟她说他妈的坏话。我害怕小孩从小心里造成了阴影，如果他造成了阴影怎么办呢？啊，这会影响他一辈子的，所以我才让他过去的。我跟你说啊，你在这个时刻，你让梁老太太见不到孙子，只能让整个事情的矛盾更加激化，知道吗？那万春梅呢？万春梅就应该又失去丈夫又失去儿子吗？你这是歪理邪说、胡搅蛮缠，我不想跟你说了。我想跟你说呀，走。真的是奇怪了。丁宁。是。好。哎，没碰你啊。碰瓷儿啊你！我跟你说，马上上去说话也要注意分寸啊，注意当事人的情绪。我是律师，什么该说什么不该说，用你教我，你奇了怪了。二位好汉，
先看看这个吧。自己走，你别把我孙子带进去。你不是想在这个家多余吗？我走了，不行吗？你不能把我孙子带走，什么能让你把我孙子带走？你不能走，我跟你说，不能把我孙子。别打了，别打了，小心小心。阿姨，阿姨，你没事吧？你们来了，你们看看，他动手，他动手了。您先起来吧啊！先起来，来，小心，站起来，起来吧，东东，慢点啊，小心小心。他可动手了。没事，在这儿。你们看看，您先坐。儿媳妇打婆婆，演，真行！这是演，你就会演。以前就是这样挑拨我和大河的关系，你就我什么时候动手，是你先动的手，他先动的手，他不让我走。把我孙子给带走，我拦着他，他就动手，我就没见过这儿媳妇打婆婆的。我没有动手。你怎么这么狠呢？啊，就下毒手。你们二位先冷静一下好吗？来，万女士，我想你先看一下这封信，刚在你们家门口看到的。应该是给你们的。气死我了！玲被绑架了？什么？玲被绑架了？我孙子出什么事儿了？我孙子不是孙子，我孙子怎么了？我出什么事儿了？我孙子啊！哎妈，妈，我错了，咱们先把钱取出来，先救玲玲，行不行？拿钱，二位，拿钱！万女士，你先冷静好吗？我觉得你现在应该第一时间打电话给学校，确定一下玲玲现在在不在，好吗？大娘，你先别着急，先坐着来。不是，我还是先去取钱吧。啊，我先去取钱。你现在等吧。你再好好看看这封信。玲玲不在学校，老师说我早上给她发了个微信，给她请假了，可是我根本就没发过。如果也没有记录的话，那是不是用你手机发完之后又删除了？我明白了，万春梅啊，就是你把我玲玲给藏起来了，然后你贼喊捉贼，你给我这儿骗走这笔钱。别吵！万女士，不好意思，你好好想一想，今天一大早谁有可能用你的手机发信息给老师？就是他。如果没有记录的话，应该是用你的手机发完，他就删除了。我们好好看看这封信啊，这所有的字都是杂志上面剪下来的字。不可能，我们玲玲不是这种孩子，玲玲特别乖，她做不出这种事儿来。万春梅，是不是你把我孙子给藏起来了？别再说这种话了，惦记着那些钱啊？我没有。我觉得现在不是互相指责、互相埋怨的时刻，好吗？我们现在最重要的是尽快找到玲玲在哪儿。眼下看起来被绑架的可能性不大，这样我先到外面去找，如果找不到的话，我们再说报警的事儿。我跟你一起去，我也去。你们两个人现在的情绪都太激动了，丁宁啊，在他们家安抚他们两位，我跟廖望去。你先在家里面等我，我们两人出去找琳琳。不是，如果找不到呢，你就报警，因为你和老太太，你们两人知道情况，你们好跟警察说，知道吗？我还是去吧。你们放心啊，别去了。不是，万一出事儿了，我跟你们一起去，行吗？我可以这么跟你们说，如果真的是绑架信的话，为什么信上面一个字儿都没有提到关于赎金的问题？所以眼下看起来，真的绑架的可能性不大。不会有事儿的，请相信我们，好吗？廖望走。走了。给我来电话。你先别担心，别担心，您先坐下，先休息休息啊，没事儿了，你放心吧，放心吧。哎，我跟你说，咱俩现在结束战斗要站在统一战线，先把孩子找着。开车去吧。这信写的，别着急，你先别着急。来，这琳琳啊。
么样？我刚才把来龙去脉跟他们老师讲了一遍，老师吓坏了，把平时跟琳琳一起玩的几个孩子全都叫过来了，一顿审问，发现呀，就是这几个熊孩子策划的。那这么说，琳琳就应该在他们附近。你又答对了。你还记得刚来的时候，咱们路过一个废旧的工厂吗？哦。这就是那几个熊孩子的秘密根据地。那小孩跑到这里来很危险的。你说这墙这么高，他们怎么进去的？估计从这里钻进去的。那我们怎么进去？你那么瘦，你试试。那你大呀，你头那么大，你头都进不去。哎，看那边。好上吗？2、3，好。这么高。喂，我怎么下去？哦。来。我不敢。哎，行了，别怕，来，扶住啊！3，哎呀，小心点儿。我沉了。是谁躲在城堡里呀？哎，琳琳，琳琳，别跑啊！放开我！你要干嘛？我们是你妈妈的朋友。谁知道你们是不是坏人？你们放开我！我们不是坏人。你妈妈叫万春梅，你奶奶是你奶奶。然后呢，你的老师是朱老师，我们刚刚从学校里出来。还有你最好的朋友叫徐子轩，我们说的对不对？我们呢是过来带你回家的。哼，就不回家，死也不回家。
是你。